任凡，今天是我出嫁的日子，我来看你最后一面。没想到我们再次见面，你已经成了植物人。现在所有人都让我嫁给那个李家，谁不知道李家大少收心放荡，据说还染了化疗。我与其嫁给他，不如把第一次给你。现在我改变主意了，嫁给李天之后，他们肯定不会放过你的。与其这样，不如我们永远在一起。宝贝儿，趁这个废物看够了没啊？咱们该洞房了。我就算死，也只会是任凡的女人。妈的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想着这个废物？老子当初下毒的时候，就应该直接毒死他。任凡现在这样，是你们做的，是我们做的又怎样？天哥，看来他还是没把那个废物给忘了。要我说啊，不如直接在这里洞房，好断了他的念想。好主意。哎，这什么味儿啊？你别过来，你要是再过来，我就和你们同归于尽。你敢吗？这辈子是我对不住你，如果能重活一世，我一定不会让悲剧发生。任凡，你不是说喜欢我，想要娶我吗？只要你能拿得出20万的彩礼，我就嫁给你。这不是我向顾莹莹求婚的那天。果然是在做梦。这现实让你给骗了，梦里还能让你欺负了？你松手！松手！任凡，你疯了！这不是在做梦，我真穿越了。飞燕呢？飞燕怎么样了？神经病！站住！飞燕呢？彩礼你拿不出来，直说啊！你在这发什么疯？真是晦气！我再问你一句，飞燕呢？飞燕，飞燕，哪个飞燕？这村里叫飞燕的都是去了。于飞燕。哦，好啊！我说你怎么突然变卦了？原来是为了那个婊子啊！不过可惜呀、啊，我刚看到虎爷带了一帮人去他家要债了，估计呀、啊、有好戏看。你。坏了。前世飞燕就是今天被他父亲给卖了，希望我现在过去还来得及。于大河，你他娘的给老子滚出来！出来！
于大河呀，你借了老子30000块，现在连本带息得还老子50000。钱呢？悔啊，不是我不想还钱，可50000我真拿不出来啊。没钱是吧？给老子打，往死里打。打，往死里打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天哪，你给我发挥被你打死了。大东西，这是你闺女？哎呀，这长得还蛮标致的嘛。啊，哎呀，我看你那笔钱啊是真还不上，你这样吧，把你闺女卖给我，哎，你欠我的那笔钱呀，咱们就一笔勾销了，怎么样？啊，悔啊，这怎么行呢？哎呀，我看你这闺女也不想卖，钱也不想还，你他娘的是不是想死啊？爸，飞燕，爸真是没办法了，要不你就委屈一下自己，跟悔爷走吧。爸，我可是你的亲生女儿啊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嘿嘿，小妞儿，你爸已经把你卖给我了，老老实实跟我走吧。啊，站着，我不同意。任凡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该跟顾莹莹在一起的吗？飞燕，我到现在才知道我不喜欢那个戒指，我喜欢的是你，我想共度余生的人也是你。飞燕，我喜欢你，你嫁给我好吗？不行，我家里的情况你都看见了，我不能耽误你，我不能影响你。你听我说，你听我说，要走一起走，一起面对，啊！哎，想走？问过老子没有？嘿嘿，小子，你想带他走啊？可以。现在拿出10万块钱，人，你带走。不是50000吗？怎么又翻了一倍啊？人现在在我手上。我说多少就是多少。小子，你有意见？没意见。10万可以。任凡， 你家里的情况我又不是不知道，你该不会准备卖房吧？这10万我的确没有，不过我有一件东西，胡爷，我想你应该很感兴趣。小子说说什么东西？你的命。哼，小子，我雷虎在海城这么多年，第一次有人敢用我的命威胁我。胡爷，你有病，而且你病得很严重。小子，什么意思呀？咒虎爷死呢？任凡，你快别说了。胡爷，我替他向你道歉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他不是这个意思，你别怪他好吗？不是这个意思。我雷虎长这么大，还没人敢这么跟我说话。小子，今天我要是不把你打得满面桃花开，你还真不知道花儿为什么会这样红。给我杀！等等，虎爷，你有病！虎爷，你有病！你真的有病！你要是再拖下去，药石难医，到时候。你要是信我，你最多耽误点时间，你要是不信我，那到时候你可就没命了。他妈的胡说八道什么，老子弄死你。哎，住手。小子，老子的身体我自己知道，我自己很健康。我跟你说啊，今儿个你要是不说出来个1、2、3，小子，你的下场会很惨的。胡爷，你很健康是因为没遇到我，这样你要是相信我，
跺跺脚试试看。没什么问题啊。哎呀，你再试试，用力，用力跺，跺，来，用力。哎，霍爷，这小子肯定唬咱们的，拖延时间，别信他鬼话。住口！麻了没？为什么还真有点麻？这就是重病的前兆啊！这刚开始腿麻，后面这腿不保呀，这没了啊！你要是信我，现在就去医院，赶紧看看，检查检查。你这晚一分钟，这就多危险一分钟呀！赶紧给我安排车，再在医院给我约个全身检查。啊，队长，把他俩给我带上。小子，嗯，这检查结果可是快出来了，嗯，希望真像你说的那样，不然我就让你知道骗我雷虎的下场。云凡，我怎么没听说你还会看病啊？你多你也忙。哎呀，这你都敢忽悠？那待会儿检查结果出来了，我们不是死定了？像虎爷这种长期养尊处优、花天酒地的，这身上能没点毛病吗？这来医院呀，肯定是一查一个准。放心吧，啊。前世雷虎的死因，村里都传遍了，进了医院肯定能检查出来。虎爷，虎爷，检查报告出来了。怎么样啊？你肺部有一块阴影，医生说有病变的可能。不过还好今天检查出来了，要再过几天就没命了。啊？兄弟呀，要不是你，我他娘的就真没了。胡爷，胡爷，这舍不得呀，舍不得。以后啊，你也别叫我虎爷了，就叫我小虎。你说的这是哪里的话呀？不如这样，我们以后以兄弟相称，我叫你虎哥。啊，好。哎呀，这老弟啊，我那么危险弟妹，你竟然还救我的命。哎呀，我他娘的真不是个东西。哎，虎爷，虎爷。哎呀，提梅，我掏心窝子的向你道歉。你爹之前欠我那50000块钱，咱们一笔勾销，只是希望金梅啊，您能原谅我，要不然我这以后可就没脸见我的人老弟了。嗯，没有没有，这不怪您，都是我父亲好赌，他自找的。哎呀，金梅肯原谅我就好啊。老弟，你可是救了哥哥的命啊，想要什么尽管提。胡哥，正好有一个赚钱的机会。不过我这缺少启动资金，你看方不方便借我10万？哎呀，这好说，顺子，把我看病的钱箱垫过来。胡爷，哎，兄弟，正好10万，哎，你垫垫。哎，这就不必了，我还是相信虎哥的为人的啊。我这还有点事儿，就先走了。哎，慢走，老弟。任凡，嗯，这个不是新闻上说的那个贪官的法拍现场吗？我们来这儿干嘛呀？捡漏，惊天大漏。近日，一贪官落马，法拍现场惊现真假七星龙烟线，而后更是发现贪官所藏赃款。这就是前世那场法拍了吧？谁能想到，这拍卖会上不仅出现了七星龙烟线，而那贪官的赃款更是藏在这里。李天，上辈子我被你害得很惨，这一世我玩不死你，我就不叫任凡。怎么了？我们不进去吗？前面那个人你看到了吗？我打他头一下，他还不生气，你信不信？那个人长得那么凶，脾气肯定不好，怎么可能不生气嘛？我可不信。你不信啊？嗯，瞧好了。哎，这一巴掌是为了前世被你害死打的。哎，老王，好久不见呀，最近在哪混呢？是老王啊，我是认识你吗？啊，哎呦，不好意思啊，认错人了，抱歉。
抱歉啊，不好意思。神经病。怎么样？说他不生气，就不生气吧。他还真没生气啊。嗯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你猜。我猜，肯定是什么歪门邪道。你可别等人家反应过来收拾你啊。那你信不信，我把他踹一脚，他把我照样怎样不了。你这都算打人了，他怎么可能不把你怎么样？那你就瞧好办。哎，你还真去啊？李天，这一脚是为了你前世逼迫飞燕嫁给你，害死飞燕自杀踹的。我去！啊！是他妈个这老子不想活了！老王，还跟我在这装？我都已经说过我不姓王了，你他妈是不是找事啊？啊！不好意思啊，兄弟，真认错人了。抱歉，抱歉，抱歉，消消气啊！哎呀，说踹他就踹他，在我面前连个屁都不敢放。任凡，你可真坏呀、啊！那人被你耍得团团转，不过他长得这么凶，万一被他发现你耍他，他会把你给杀了。那算什么呀？等一下。我哎，任凡，你别，你这是要杀人啊！你信不信？我得给他一下子，他都敢动我。你还真去啊？李天，这一下也让你尝尝死亡的感觉，我他妈杀了你！这人该不会被你砸死了吧？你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完了完了。起来了，怎么办呀？他长得这么凶，肯定不会放过你的。走吧，咱俩还是赶紧走。哎呀，放心，我呀给你再表演一遍。哎，老王，原来你在这儿。刚那边的一哥们儿和你长得是一模一样，我以为是你呢。我啪啪给了人家两下子，得亏那哥们儿大度，没生气。你他妈找死是吧？还打上瘾了？刚才那就是老子我。哦，哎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认错了，老哥们儿，那抱歉啊。哎，别别，哎，宝贝儿，你可算来了。原来你这么早就和李天搞在一起了，前世我还真是瞎了眼。我跟你说啊，就我刚才等你那会儿，这个王八蛋他打了我三次，非说我是老王，今晚你可得好好补偿我。哎呀，讨厌了，天哥，这还有人呢。任凡。是你？怎么，你认识这个瞎了眼的狗东西？他呀，不过就是我的一条舔狗，之前还想娶我来着，结果呢，连20万的彩礼都拿不出来。你个贱人，要不是你勾引我，我能看上你？我真正喜欢的人是飞燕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俩的事儿。你知道了又怎么样？天哥可是李家的大少爷，有权有势，不像你这个穷逼，只配跟一个赌鬼的女儿在一起。你们还真是婊子配狗，天长地久啊！小子，你刚才是故意的吧？看这样子，你也是来参加法拍会的。但是你得罪了老子，就别想进去。小兄弟，给我看好他们两个。千万别把他们两个给我放进去，这事儿办好了，我重重有赏。谢谢李哥，谢谢李哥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你们两个得罪李少，是自己滚呢，还是我赶你们走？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这场法拍明明人人都可以参加的。的确是人人都可以参加，但前提你得是人呐。你们两个乡下来的土鳖也配？真是笑掉了大牙。你飞燕，不用和他这种人计较。我们虽然穷，但我们做的是个人。而有些人狗做久了，给泡屎都抢着上。小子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混账，吵吵闹闹干什么呢？上官大人，你老来了，这两个土鳖还想参加拍卖会呢，我正准备赶他们走呢。哎呦，胡闹，今天是法拍日，人人都可以参加。不要把你那狗眼看人低的习惯带到这来。可是大师啊，这是李大少交代的，小的担待不起啊。你的意思是我就可以得罪了？李天要是有什么意见，
让他直接找老夫。多谢大师出手相助。两位小友，我奉劝一句，法拍可比寻常的拍卖会风险大得多，老夫都有看走眼的时候。任凡，这个上官大师我在电视上见过，是真正的鉴宝大师，被誉为通天鬼眼。你说我们能捡到漏吗？如果像是要捡漏的话，我劝二位还是回去吧，毕竟挣钱也不容易啊。多谢大师提醒，不过这个漏我们捡定了。真是好言难劝该死的鬼呀、啊！下面我宣布拍卖会正式开始。下面有请第一件拍品。这什么玩意儿？摊煎饼的锅巴，这玩意儿你们也能当成个宝？就是，你们拍卖行是怎么干的？这是法拍，不是卖垃圾。各位稍安勿躁，想必不用我多说，各位也都知道，本次拍卖会乃是法拍，所有拍品皆来自一位已经落马的贪官，这是他最喜爱的一件物品。你说这个东西是贪官最喜欢的东西？难不成贪官是摊煎饼的？这位贪官并不喜欢摊煎饼，也不喜欢吃煎饼，但却爱把玩这口大铁饼，爱不释手。我们请专家鉴定，也鉴定不出任何奇特之处。这物件也别拍了，2000块钱我要了，拿回家摊煎饼，我就好这口。贪官心爱之物，大圆铁盘，起拍价10000。法拍现场出现大铁圆环，买家恼羞成怒，暴力破坏，惊现龙纹虚空镜，出现了海上生明月，二龙戏月宫的意象。就这一个大铁锅还想卖10000呀？我们是有钱人，不是傻子。就是，傻子才愿意花10000块钱买口大黑锅回去。10000，这个大铁饼，我任凡要了。这位先生出价10000，还有没有更高的？10000一次，10000两次，10000三次，成交。任凡，你拍个铁锅干嘛呀？没想到这玩意儿还真有人要，更没想到的是，竟然是任凡这个穷叉。哎，小伙子，漏不是这么捡的，这物件破损严重。10000块钱就当买个教训吧。我倒觉得这个宝物是一个无价之宝。无价之宝？任凡，你这个废物怕是得失心疯了吧？上官大人都说了毫无价值，你难道比上官大人还懂鉴定吗？宝物蒙尘，不掩其光，壮士断腕，难舍其志。今天你们把眼睛给我睁大，我就让你们看看这个宝物的庐山真面目。任凡，你发什么疯？啊！我的眼睛！这铁饼怎么发出宝物蒙尘一招出世的宝光？难道老夫真的是看走了眼吗？不可能！这就是一个大铁锅。任凡，你究竟在搞什么鬼啊？宝物蒙尘！居然没想到是宝物蒙尘啊！龙纹虚空镜，这可是龙纹虚空镜啊！大周天子武王姬发在济水河畔照见了自己的样子，突发奇想，就令能工巧匠打造了这个宝物。这可是历史上第一面镜子，无价之宝，无价之宝啊！居然是武王姬发的镜子，居然流传了5000多年，还完好无损。上官大师，这面古镜究竟价值几何呀？这个废物不会真捡个大漏吧？这小伙子确实捡了个漏，但是大漏算不上，这物件残破的严重。传说龙纹虚空镜现世是有异象的，可现在啊，原来是个破烂呀，还真以为这个废物能慧眼识珠呢。小伙子，这物件残破的严重，不说毫无价值，但是所剩不多，50万老夫收藏了。不对呀、啊、前世听说有异象的存在，怎么没了？海上生明月，难道是？上官大师，此物件低于5000万不卖。任凡，你别不识好歹，上官大人愿意出50万已经是给你脸了，还不赶紧接着，真拿这破烂当个宝贝了。不错，
这物件的确是个宝，帮我拿一盆水来。哎，小伙子，你太自负了，这残破的物件除了我，没有人再出高价收购了。切，哎呀，上官大师，你就瞧好了。龙纹虚空镜，海上生明月，异象，异象，这就是异象啊！这物件要把古董界的天给捅翻了。海上生明月啊，这物件我愿意出5000万。5000万？别急，还有呢。这是海上生明月双龙戏月宫啊！真是大开眼界，大开眼界呀！哎，国宝，国之重宝，我出1亿！一个亿？这东西有那么值钱吗？任凡，上官大师他出1亿？没错，任兄弟，这物件1亿你就让给我吧。另外，老夫再欠你一个人情。什么？1亿？还有上官大师的1个人情，这也太贵重了吧！俗话说得好，粉红赠佳人，宝剑赠英雄。上官大师，你是一个真正识宝爱宝之人。这龙纹虚空镜呢，我就让给你。多谢任兄弟，多谢了。行了，捡个漏没完了是吧？赶紧开始下一件，下一件。现在开始下一件物品。来了，前世拍卖会出现的七星龙渊戒。拿一把破剑也敢叫七星龙渊剑？我看呐，这就是一件现代的仿品。行了，这剑一看就是假的，不会有人要的。这怎么整个大贪官全都是这些垃圾啊？赶紧流派。这件10000，我要了。你说的捡漏，该不会就是这把剑吧？小兄弟，七星龙渊剑已经失传多年，我也是在古籍上见过。这个怕是现代的仿品，也就值几千块钱而已。哎呀，废物就是废物，还想来这里捡漏？我看呐，你是要把自己的裤衩都赔进去了。虽说这剑不值钱，可老子今天偏偏不想让你如意了。这剑我拍过去，到烧烤价都不给你。10万？50万？60万？80万？100万？李天，不要太过分了。废物，怎么不继续叫价了？就你捡漏赚的那点钱算什么呀？老子有的是钱，光有钱就能把你给砸死。天哥，你真是太棒了。哼，这位先生，剑侠你还要吗？我要这垃圾干什么呀？啊，你想要啊，送你了。既然这剑侠你不要了，那我就要了。哎，这东西给谁都行，就是不能给你。看样子你是在针对我。我就是在针对你，又能怎么办呢？100万，你要是能拿出来100万，归你了。100万，我要了，希望你等一下不要后悔哦。任凡，你真要买一个别人不要的垃圾啊？相信我，不会有错的。任凡，真有你的啊！天哥刚刚花100万买下了这把剑，你就要花100万买下天哥不要的剑匣子，你说你是不是蠢？行了，跟这个土包子计较什么呀？小美人，刚刚你可都看到了，要不要考虑考虑从了我呀？哥哥带着你吃香的喝辣的。说谁有眼无珠呢？我看呀，有眼无珠的是你才对。真正的宝贝在你面前，你却当是个垃圾。哼，就这坨废铁
收破烂的都不要，他要是宝贝，老子跪下来喊你喊爹。要认爹呀，现在你就可以跪下来认爹。你他妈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？哎呀，那我就告诉你什么意思，就是有些人呀蠢到家了，我都告诉他这里面有宝物了，他还不信。哦，对了，李少，我说的可不是你呀，你可千万不要对号入座。嘿嘿，任凡，他妈的，老子忍你很久了。啊！七星龙源如霜雪，错离金环映日月，这就是古籍上说的七星龙源剑呐、啊！任凡，你好厉害呀，居然真的捡到漏了！这七星龙源剑到底得值多少钱啊？七星龙源剑是上古名剑，价值至少1000万。废物，把钱给我！这剑是我的，要不然我要你好看！怎么，你亲自卖给我的？要反悔呀、啊？你的，你的、我不反悔，不反悔。前世居然被这种胆小鬼害死，真是可笑。我的上官大师，我呢最近急用钱，不知道这个龙源宝剑你是否感兴趣？如此名剑，你真的愿意割爱给我？这七星龙源剑算什么？真正的大头可还在后面呢。当然，那真是太好了，我出1000万，不，1500万，成交。李天，你是不是忘了点什么呀？你不是说只要我能开出一件宝贝你就跪下来叫我爹吗？不就是捡了一把破剑吗、你嘚瑟什么呀？可我不会像李少一样花了100万就买了个破铁。废物，你给老子等着。本次拍卖会的所有物品皆来自一位贪官，自那位贪官落马之后，仍有1亿的赃款未曾找到。今天最后一件拍品便是这栋他曾经住过的房子，起拍价1000万。天哥，1000万换1亿，咱们赶紧拍下来啊！拍什么拍呀、啊？这房子根本就不值1000万，顶天了几百万。可是他刚才不是说这房子里藏了1亿吗？你以为这漏有那么好捡呀、啊？那个贪官名下有100多处房产。再说了，这拍卖行的人都是傻子吗？要是真有1亿在这里面藏着，你觉得他们会拿出来拍卖吗？我看呀，也只有傻子才会上当了。我出1000万。嗯，小三，你是傻？你该不会真指望这房子里面藏着1亿吧？日凡。这可是1000万呀，这房子明显不值这么多钱的。没错，小兄弟，李天虽然说人品不是太好，但是这件事儿在我们上层圈子里早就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如果人人都知道这里面藏了1亿的话，那我还如何捡漏呢？落锤吧，这房子我要了。1000万一次，1000万两次，1000万三次。恭喜这位先生拍的这栋房子。哎，李天儿，你说这1亿没有藏在这个房间的话，敢不敢跟我赌一场？跟我赌，你不是找死吗？那你说我要是能找到这1亿怎么办呢？你要是能找到这1亿，我再送你1亿。不过你拿什么跟我赌？如果我输了呀，任你处置。好好好，如果你落在我手里，我把你的头拧下来当尿壶。日凡，你怎么这么冲动呀？你要是输了的话，让我怎么办？放心，我呀不会输的。如果我找到了这1亿，这些钱是不是都归我呀？对的，先生，这些都是写在契约里的。这钱到底藏在哪呢？大师，能否借你的宝剑一用呀？任凡，到现在还在做梦呢。你要是能找出来就有鬼了。我倒是要看看你想玩什么花样。闭嘴，安静点。
找到了，就在那里。诸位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用空定的墙纸把窟窿给封死，以窟窿的轮廓以居然是真的，没想到这些金砖居然藏在这个家墙里面，怪不得没人发现呢。月凡，这里居然真的有一个亿，我们发财啦！这一个亿怎么会藏在这里？拍卖行的人都傻子吗？李少，请您慎言，否则别怪我们把您请出去了。天哥，你消消气啊，别因为这个废物气坏了身子啊。你让我怎么消气啊？看到这个废物挣钱比杀了我都难受。任先生，按照契约规定，这一个亿现在是您的了。哎，对了，你们这些黄金能兑换吗？可以的，不过需要收取一部分作为手续费，而且这批黄金数额巨大，兑换时间最快也要一个月了。这样你就帮我都兑换了吧，手续费就从里面扣。我有前世的记忆在身，时间就是金钱，这笔钱还要等一个月，可我现在就缺资金来撬动资本。有了，李大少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你说如果我在这个房间找到这一个亿的黄金，你要倒给我一个亿，你看是刷卡呢还是转账？给你一个亿，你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，你配吗？李大少，刚才这在场的嘉宾们可都听到了，难道你要食言不成吗？那又怎样，我就是反悔了怎么了？你一个土包子你能拿我怎么样啊？李少，这一个亿若是您不给，传出去可是坏了我们拍卖行的名声，从此以后李家将禁止进入拍卖行。李家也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因为这个丢了信誉，肯定会得不偿失啊。任凡，你以为你找这些人就能拿到钱了？他们在我天哥眼里算个屁。闭嘴、废物，别以为有人给你撑腰你就能压过一头了。我今天出门只带了1000万，剩下的有本事来我李家拿。天哥，等等我。任凡，你这次把李天得罪得这么死，他回去该不会报复我们吧？报复？哼，他敢来我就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这如今欠虎爷的钱也还清了，我手上还有1亿多，这么说来我也算是有钱人吧。哎，不是，飞燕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别装了，三更半夜把我叫到家里不就是为了这事儿吗？哎呀，都怪我就是太高兴了，我把这个事给忘了。我送你回去。我已经没有家能回去了，这里就是我的家。不是，飞燕，我还没有给你一个正经的婚礼呢。这些我都可以不在乎，我只知道我的亲生父亲把我给卖了，是你救了我，以后我就是你的人了。任凡，爱我。你一直看着我干什么呀？我脸上有花。任凡，我这段时间就感觉好像做梦一样轻飘飘的。你不仅和虎爷结拜了，还结了那么大的漏，真的变了好多呀，和以前一点都不一样。你不知道的还多着呢，我们现在手里有钱了，我打算盘下一个铺子，开一个广告公司。你还会做广告？你好厉害呀，你该不会以后嫌弃我不要我了？
怎么会呢？我呀，这你就当我上辈子欠你的，现在来偿还你。那你偿还的还不够啊？我还要。哎，哦，真是没有更坏的地，只有累死的牛。古人撑不起我呀。任凡。哦啊。你昨天的账可是还没有还完。还要呀，要不然这账以后慢慢还。今天咱们广告公司开业，不能耽误正事。好。我先过去了。三、二、一。今日非凡广告正式开业，感谢诸位乡亲父老来捧场，也多多欢迎大家来我们非凡广告拍广告。都走，都走开，都走开。小子，知道这是谁的地盘吗？谁让你在这开店呢？来闹事儿的。闹事儿？我看是你不守规矩吧，在这儿开店经过老子同意了吗？还有，就你叫任凡是吧？没错，我叫任凡。今天有个叫任凡的小子让我很不开心，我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总之不能让他好过，明白吗？明白。麻烦大了去了，这条街是李天李少爷的，就算天上掉下来个钢镚，他都得姓李，你懂还是没懂啊？看样子你们是要收保护费。哪有这么简单的事儿？小子，我数五个数，你如果不把店挪走，我就叫兄弟砸了你的破店。五四。你这是强人所难，不想搬是吧？砸，都给老子砸了。都给我住手，现在是法治社会，信不信我报警？哟，这还有个小美人呢。哎，要不这样，你今天陪哥们几个喝几杯，然后我就让他们宽限你们几天，怎么样啊？疼，不想手指断的话就给我滚。是你小子先动的手，上，给老子废了他。不是，你干什么？你们小子，你不是很牛吗？我今天就非要当着你的面玩你老婆。你敢？放手！给我脖子，我揍死你！我看你能怎么样啊？胡哥，今天是我任老弟公司开业的日子，我看谁敢造次。妈的，人多欺负人少是吧？信不信老子一通电话叫出来几十号兄弟啊？叫人？你？就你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知不知道这块地盘就是我的？你他妈人多你就厉害是吧？谁不知道海城地下皇帝是雷虎虎爷啊？你算哪根葱？还敢摔我手机？这兔崽子打我！你他娘的不认识我是谁啊？需要认识你吗？你什么身份啊？能入得了老子的眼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吃饭吗？给我打，往死里打！太奶奶的，敢他妈打老子！小子，你他妈的别得意，得罪李少，有你好受的。妈的，还有你，竟敢冒充虎爷！你也跑不了。他娘的，我说你们俩没吃饭是吧？打半天比你们俩还有精神，给我打，往死里打。哎呀，任老弟，开业大吉啊。胡哥，你虎哥我因为一些事儿耽搁了。哎呀，任老弟啊，你可别怪罪啊。不，胡哥，你来的正好，
你要是再来的晚一点，我都不知道我这店得被他们砸成什么样了。虎哥，难不成你这就是海上地下皇帝黄天虎？哟，你认出我来了啊？你知道我是谁了是吧？啊，任老弟，你说这不长眼的东西准备怎么处理？你问得到我？我都是帮李天、李少办事儿，你要是动了我，就算是跟李少结下梁子了。胡爷，看在李少的面上，今天这事就算了。小李子，你让那小兔崽子来我面前，你看他敢不敢让我给他面子？哎，虎哥，虎哥，我这店刚开业，见血不好。这，虎哥，你把他就关到那个保卫局，关个十天半个月的啊。就按任老弟的意思办。胡爷，胡爷，你不能这么做！这盘等老三回来，我一定要你好看。虎哥，听他这意思，你跟李天也有过节。也？哎呀，任老弟，看来你也被这小兔崽子坑过。哎呀，你是不知道啊，前几年他李家盖了个加工厂，这小兔崽子就到处去找村民说，哎呀，种椰子吧，椰子赚钱，到时候我们李家高价收。这不，今年椰子大丰收啊，嘿，他李家他娘的不收了。这些村民们呐，眼看锅都揭不开了。你虎哥我真的是看不下去了，只能去收了一批椰子。哎，我今天还给你们带了椰子过来，来，拿过来。多好的椰子啊，又白水又多啊。椰子，我想起来了，在前世海神阁是全国最大的椰子产地，这里的椰汁畅销全国各地，荣活一世，我怎么能把这么挣钱的好机会给忘了呢？虎哥，你做好事怎么能忘了弟弟？弟弟我正好也想回报乡下，这样村民剩下的这些椰子我全要了。嗯，任凡，我知道你是好心，可我们要这么多椰子干什么呀？是啊，任老弟，你可要想好啊，这椰子一旦到你手里，它根本卖不出去，它可就砸到你手里了。没事，我自有打算。这废物就是废物呀，我这不要的垃圾你们还全都收了，合着你们这个店是收垃圾的？乡下来的土包子果然没见识，竟敢得罪天哥，这下受到教训了吧？你他娘的小李子，你刚坑了村民，惹了众怒，现在竟然还敢出来？你不过是一群土包子罢了，本少爷赏他们一口饭那是给他们的荣幸，他们还敢打我？呸！我们这里不欢迎你们，请你们滚出这里。我说你还真是不长记性啊，店刚被砸还敢得罪天哥？脾气挺硬啊，小妞，不过爷爷我就喜欢你这硬骨头。李天，想做什么呀？别忘了，你的人刚被虎哥送进去了。你拿这个小病猫压我呀，在我眼里他算个屁。天哥所在的李家可是豪门，有的是钱，你今天把人送进去，明天天哥就能砸钱把人给保出来。小子，今天你要是不服软，我每天都找人来你的小破店里面闹事，这到时候恐怕没有一个人敢来你的店了，你可要想清楚了啊。咱们走。哼，任凡，这可怎么办呀？难道我们真的要向那个李天服软吗？他娘的，小李的真他娘的不是个东西。兄弟弟妹你们放心，只要有我雷虎在的一天，这小兔崽子就不能对你们怎么样。虎哥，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不过既然他李天让我接不到广告，那我就自己给自己买东西。可我们也没有东西拍啊。那这不是了？椰子？错，椰子才是几个钱呀？我们呀把它加工成椰汁，到时候利润翻倍。可是这加工厂可是李天他们小兔崽子家里的啊，咱们去找他，他肯定会找他们麻烦。这难不成咱们自己搭一个？来不及，椰子的保质期只有十天左右，等搭成了，这椰子就变质了。看来这李天那儿是非去不可了。
天哥，外边还有人呢，这样不好吧？怕什么？哪个不长眼的，敢这个时候打扰我呀？宝贝儿，来吧。天哥，快点。什么鬼呀、啊？老娘还没开始，他就结束了？宝贝儿，怎么样？跟猛不猛？被割伤过的女人都夸我是金枪不倒。猛，人家都快被赏上天了。哪个不长眼的敢这个时候进来？是你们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们是来求天哥放过你们的，是不是？任凡，哎呀，虽然说你之前得罪过本少，但是我也不是那么小气的人。只要你把之前拍卖会那1亿的黄金送给我，再跪下给老子舔舔鞋，这事我就饶了你了。怎么样啊，李天儿？你就别做梦了。我呢不是来求饶的，而是来问你，你的加工厂租不租？你想租我的加工厂？啊，我知道了，你是想把你的那批椰子加工成椰汁，对不对？可是老子凭什么要租给你？据我所知，由于你的经营不善，加工厂快倒闭了，所以这才是你今年不收椰子的原因，对吗？那又怎么样啊？既然这样，那为什么不把加工厂租给我呢？这样你还能赚一笔，对你我都好。啊，你说的对呀。不过老子为什么只挣这么一点钱呢？老子这加工厂只卖不租，你要是想用啊，拿钱来买。李天，你别太过分了。沈老弟，我们走吧。我看啊，这小李子就是他娘的诚心为难我们。哎哎，门在那呢，慢走不送啊。不过我可好心提醒你一下，你买那批椰子花了不少钱吧？要是没有我这加工厂，可是用不了几天就坏了。好，我买还不行吗？开个价吧。100万。小李子，谁不知道你这破椰子加工厂马上就倒闭了，你还有脸要100万？No, 错了，是1000万。少一分我这加工厂都不卖给你。1000万？你疯了吗？任凡，咱不要了好不好？那些椰子就当做好事了，走吧。嗯，我说你们没钱来这儿干什么？像你们这样的穷逼还不赶紧滚出去，舍得把这屋子弄得都是穷酸味。1000万是吧？这是你输给我的，原封不动的还给你。现在这个办公室是我的了，请你们滚出去。日凡，这里根本不值1000万。哎呀，是啊，老弟，你这也太冲动了吧，这。我不过是随便激了你几句，你还真的拿1000万买个破厂啊。哎呀，我的小宝贝儿啊，爸爸想死你了。你知道我为什么把这个厂卖给你吗？是因为这个破厂年年亏损，做出来的椰汁根本就卖不出去。你们呀，就等着把裤衩子赔进去吧。走。在前世，海城椰汁产业全盛时期利润可达到10几个亿，哪怕现在最起码也有超1亿的利润空间。结果唯一的加工厂，居然1000万就拿下了。哟，任老弟呀、啊，你他娘的还能笑得出来？你说这可怎么办吧？这啊，我是笑他李天是怎么把这么大个聚宝盆看快倒闭的。你放心，胡哥，我们1000万拿下的，至少挣他1亿。1亿？嗯。嘿，可小李子都说了，他加工的椰汁他根本卖不出去嘛。胡哥，你忘了我开的是什么公司了？广告。嗯。哎呀，你看，哎呀，我咋忘了这茬儿了？老弟，你说这广告准备怎么整？哎呀，这个办法我还没想到。这样，我想到了，我再告诉你。那只能这样了。那成，那老弟弟妹，我先送你们回去吧。嗯，好，走吧。
飞燕，你别动，我帮你擦。日凡，你干嘛？啊！我想到椰子的广告词了。哎呀，任兄弟，哎呦，没有看到，没有看到，这大白天的，这，哎不，我在院里可什么都听到了啊！哎，这广告你想怎么弄啊？看你们俩这么开心，哎呀，虎哥，到时候我们可以这样，然后。你这广告词是怎么想出来的？高，实在是高啊！好，我现在就安排人去准备。不过这两天要辛苦弟妹帮忙拍摄了啊。飞燕，这个广告就麻烦你了。放心吧。这样啊，咱这椰汁儿，咱就不愁卖不出去了。哎，兄弟，我有个朋友啊，开了间游戏公司啊，这不最近有款游戏要上线，哎呀，现在正发愁这个宣发的事儿了。你看，你要有意思，我给你们牵牵线儿，啊。好，我们路上说。哎，好。哎，对了，虎哥，咱们这个游戏是什么类型的？这我也不太清楚。哎，不过他这公司啊，就叫传奇游戏，啊，这款游戏就是以公司的名字命名的，就叫传奇。传奇可是后世国民级的网游啊！这个传奇该不会就是那个吧？虎哥，虎哥，停车，停车！不会这么巧吧？刚接上了传奇的游戏广告，这后脚就碰到了赵家辉。任老弟，你这么急着下车，这是怎么了？虎哥，咱们传奇游戏的广告有了。咋样了？你就是赵家辉吧？没想到能在街头上碰到你呀，啊！没想到我都落魄成这样子了，你们还能认出我来？你们想嘲笑就嘲笑我吧。不不不，我们呢是想请你拍广告，100万一天。拍广告？100万，我落魄这么久了，你们还是第一个找我拍广告的。我这现在已经过气了，而且普通话也不标准，你们还是找别人吧。哎，这样，你跟我试一下。我叫赵家辉，我是家家辉。哎呀，兄弟，这他娘的太搞笑了啊！我就说我不合适吧，你们想笑就笑吧。我就要你这种的，你要是普通话标准。我还不要呢，就决定是你了。哎呦，还真是你们两个呀！怎么，这钱赔完了，沦落到路边要饭了？任凡，看在咱们之前有交情的份上，来，这个钱是舍给你了。你们俩是不是有病啊？啊，去医院！前面路口左拐，别在这儿发疯啊！老子看见你们俩心烦。雷老虎，这马路是你家开的，还不让人在这看热闹了啊？呀，来来来来来，让我瞧瞧。嚯，还是个大明星呢，叫什么来着？赵家辉啊，对，赵家辉，你们也是来找我拍广告的吧？拍广告也。天哥，他们找了一个过气的演员拍广告啊！一个快要倒闭的工厂，再加上一个过气的明星，我看你们真是嫌死的不够快呀、啊！李天，你就这么笃定我的加工厂会赔钱？如果我告诉你，我的加工厂每年利润能达到上亿呢？上亿！我看你们真是疯了。这个医院呀，还是留着你们自己看吧。哎。记得看看脑子，宝贝儿，咱们走，今天可是有笔大生意要谈的。兄弟，这两个二货脑子有病，别搭理他。行了行了，那个这样，我们呢留一个联系方式，这两天我们要拍的话，到时候联系你。好。小李子，这小兔崽子在这儿干？肯定没安什么好心。走，我们进去看看。走。站住了，谁让你们进来了？赶紧出去！让开，你们老板有危险！危险？
我看危险的是你们吧。哇，现在还危险吗？虎爷，原来是你。两位请，两位请。你确定如果我签了这一份协议，你们就能放过我们苏家？当然了，咱们两家可是世家，我李家说到做到。再说了，你这传奇游戏公司常年亏损，濒临倒闭，这苏家的这份产业你也守不住啊，不如转让给我。好，我签，不过我还得再加一个条件，你必须善待公司的每一位员工。没了这传奇公司总裁的身份，你只能乖乖成为我的女人。现在都已经自身难保了，还有心思想别人？好，没问题。慢着，苏家我能救。苏总，别相信小李子的鬼话，有我任老弟在，你苏家绝对能够起死回生。你们来这儿干什么？我说怎么总能见到你这个废物啊。原来你小子是来跟我作对的。传奇公司已经马上濒临破产清算了，你说你能救，你拿什么救啊？两位的好意我心领了，不过我们公司现在负债累累，我实在是拿不出资金自救了。谁说没有？如果我记得没错的话，贵公司的传奇应该还没有上线吧？如果我能做到让传奇上线，当年营收过1亿呢？如果你说的是真的，的确可以救我苏家，不过这怎么可能做得到呢？独家机密，苏总，你只需要把游戏的宣发给我就可以了。是，可是什么可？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放手一搏。这样的道理，苏总你应该是明白的吧？好，这一场我赌了。任先生，希望你说的是真的。定不负使命。你这个废物，怕是把牛皮都要吹上天了吧？苏总，您还不知道吧？这小子的广告公司今天刚开门，您这是被他给坑了呀。会计，这个小子就是一个乡下人，懂什么宣发呀？还营收过亿，你不会真相信这个小子的鬼话吧？李天，既然你不相信，敢不敢跟我打个赌？赌什么？就赌我的广告效果。如果传奇上映的第一天大火，营收过亿，你就要发誓你李家不能再为难苏家，还有欠我的那9000万也得还给我。好啊，我要是赢了，我要你小子的命，让其他人知道得罪我李家的下场。什么？任先生，这赌注你不能答应他，我不能连累你。放心，我不会输的。我赌了。慢着。怎么，李少不敢了吗？稳赢的事情我有什么不敢赌的？不过这赌注不对等啊，如果我赢了，我不仅要你小子的命，我还要他来我李家做一条让我任意践踏的贱畜。李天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苏总，这条件我们不能答应。怎么，你们这是认怂了？怂了那就赶紧认输，然后乖乖的自己带上狗链来我家里面当条狗。我跟你赌，如果我们要是赌赢了，我要你跪下来给我磕头赔罪。好啊，反正我也不可能会输。你那个破游戏的发布会是在明天吧？记得穿性感一点，让哥哥我好好宠爱宠爱你。让开。哎呀，老弟，苏总，你们还是太冲动了。你说万一明天咱们要是输了，以李家的体量，我们想反悔都难呐。无所谓，反正广告应该也拍的差不多了，走吧，我们去看看。准备，3、2、1，开始。渔王村椰汁，纯天然，无污染，我从小喝到大。看，拍的好，拍的呀，实在是太好了。不过这个是？这个呢，是明天一起播放的广告，传奇的拍摄现场也在这边。我是渣渣辉，是兄弟就来砍我。苏总，感觉如何呀？太魔性了，太洗脑了，营收过亿啊，真的是有可能了。现在呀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，就看明天的发布会现场了。任先生，传奇已经上线了，可目前在线的玩家人数只有几百人，难不成我们真的要输了吗？苏总，以川勿躁，我已经联系虎哥了，他会联系媒体、报纸，还有电视台，传奇就会像深海炸弹一样震撼登场。哇哦，怀瑾，你今天穿的可真漂亮啊，是特地为我准备的吗？来来来，抱抱抱抱。李天，请你自重。你看你这破游戏到现在只有这么几个人玩，你觉得这赌局还有继续下去的必要吗？这广告还没有上呢，你急什么呀？你懂广告吗？怕做出来也就只是垃圾。
哦，也对，这传奇啊，它本身就是垃圾，连狗都不玩，垃圾游戏当然要赔垃圾广告了。我看呀，也不用等什么广告播出了，因为到时候播出了，这仅剩的这几个玩家也都跑了。花锦，你要是识相的话，就乖乖的洗干净到我床上等我，到时候我可以考虑轻一点哦。哎，李天，如果要是我们输了，我宁可死也不会从了你这个恶心人的人渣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哎呀，老弟啊，苏总，广告啊已经全部投放出去，快看。哎呀，真是笑死我了！你们这是什么垃圾广告啊？一个胸大无脑，一个连普通话都说不标准。你们呀，就等着把钱赔完吧。任先生，我们真的能赢吗？兵者，置死地而后生。诸位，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回合了。哥，十、百、千、万、十万、百万，五百多万，那岂不是说一个人充值20块钱都够一个亿了？李天，看到了吗？准备好磕头赔罪了吗？废话，你得意什么？老子跟你赌的是一个亿，他但凡少一毛钱，老子都不认。苏总，好消息，好消息啊！你是从哪里请来的高人？现在广告播出不到一个小时，我们传奇游戏的流水已经达到一个亿了呀！一个亿。真的是太好了，苏总，不负所望呀！这赌约我们赢定了。任老弟啊，就是不知道咱这椰汁卖的咋样了。喂，你们的椰汁我全要了，椰汁还有多少？我全要了。我得赶紧告诉虎哥这个好消息，椰汁这都卖完了。虎哥，别着急嘛，这消息啊，一会儿就过来了。李天儿。按照之前的赌约，你要发誓你们李家以后不能再针对苏家，还有偿还我那9000万，现在立刻跪下来给苏总道歉。行，我李天发誓我李家不会再针对苏家，这样总可以了吧。走。站住，你还没完成赌约呢，怎么想毁约不成？老子已经答应放过苏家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就你们这群垃圾还想让天哥跪下道歉，我看你们就是没睡醒。李天，你难道也有没有防你这一手吗？哎呀，任老弟啊，你还是太冲动了。你想想，这就算是你赢了，那李天他能老老实实认输吗？虎哥，他李天什么货色我能不清楚呀？这样，明天你联系电视台的时候让他们做一个现场直播。哎呦我去，任老弟，你这一招你太损了点啊。这样，如果他乖乖认账也就罢了，如果他敢赖账，我就让他李家名声扫地。小李子，我奉劝你信守承诺，不然接下来我可不敢保证会他娘的发生什么。履行承诺？哼，你们算什么东西啊？我李家可是海城名门，让我向你们这种下等人道歉绝不可能。让我向你们这种下等人道歉绝不可能。哪怕你背靠李家，今日毁约的后果也不是你能承担得起的，你们李家会因为你而坠入深渊。说大话谁不会啊？来，让我瞧瞧我毁约的后果是什么。好，这就是你要求的。说大话谁不会啊？你们又能把我怎么样啊？有本事你们就让我看看我毁约的后果。嗯。哦，对了，李少，忘告诉你了，我邀请了电视台的人进行现场直播，你这毁约的英姿想必全海城的人都看到了。哎，妈的，小子，你设计坑我什么？没有啊！李家家主到。哎，爸，你怎么来了？干嘛？爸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我打你干什么啊？你再这么说下去，我们李家的信誉就毁于一旦。我啊，苏侄女，还有这位小兄弟，我是李家家主李刚，我愿意代表李家履行承诺。你看这直播啊，李家主深明大义了。那个啊，爸，您真的准备要认怂啊？他们配吗？夸张！你说是个什么东西？你也配叫我爸？
你个山里来的野鸡，你也配攀附我们李家？天哥，你快劝劝咱爸，你可是答应要娶我的呀！哎，老子只是跟你玩玩，你还当真了？滚！有多远给老子滚多远！你，任凡，我之前说的都是气话，彩礼我可以不要的，只要你把赚到的钱分我一半，我不介意和飞燕妹妹共侍一夫的。我懂的姿势可多了，要不咱们晚上试试啊？像你这种不知廉耻的女人，我还不稀罕。你说谁不知廉耻？不就是有几个臭钱吗？嗯，任凡，你给我等着，老娘一定要你好看。嗯，哼，你，还不赶快跪下给他道歉？我凭什么要给他们道歉？左右不过是一群下等人，他们配吗？你今天要是不道歉的话，老子就没你这个儿子。抱歉，我不该针对你们。李天儿，你看你傅言的这个样子，你说什么呀？大点声，我没听清。你别太过分。哎，李天儿，我记得咱们的赌约好像是谁输了就跪下来磕头道歉。嗯，对。你这个头好像还没有磕呢吧？你磕！哼，好，我磕。对不起，嗯，今日之仇，我他日必会十倍偿还。你，哎呀，小兄弟啊，我儿子实在是不懂事，你多多谅解啊。哦，对了。老夫这卡里头有一个亿，多出来的一千万就算是利息了啊，老夫这就告辞了。李家主慢走。这李家呀，这老李还是蛮通情达理的嘛，这小李子他怎么就没有他爹的一点影子呢？虎哥，你有没有听过咬人的狗不叫？我看着李家主心里正想着怎么对付我们呢。我们苏家和李家曾是世交，这个李家主啊，年轻的时候出了名的是一个笑面虎，我怀疑他们李家可能会对你不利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。苏总你放心，如果他李家敢对我出手的话，我不介意让他李家付出点代价。你知道你错在哪里了吗？我打赌输了，不该毁约的。错，大错特错。你毁约不算什么，你错就错在你毁约了还被别人给抓住了把柄。哼，要是今天我没有过去的话，咱们李家百年的基业都被你给毁于一旦了。可是爸，那这一个亿就这么给他了？说你傻你还不信呢、啊。哼，你别忘了，你大伯可是海城传媒处的处长啊。那小子不是开了一家广告公司吗？只要你大伯的一句话，他还不得乖乖的跪到咱们李家求饶啊。对呀，到时候我不仅要让他把钱给吐出来，还要让他知道咱们李家不是好惹的。喝，我还能喝。虎爷，任先生就先交给你照顾了，改天我定辈分大礼登门道谢。放心吧，苏总，任老弟啊就交给我了。任老弟，这艳福不浅呢。任老弟到家了，我送你进去。我没事儿，回来走吧。哎哎哎，于老弟，来脸上，脸上，脸上，嗯。哎，任凡，你回来了。哎，飞燕呀、啊，我今天一天都没见到你，可想你了。嗯，想我？我看你是想外面的女人才对吧？你自己照着镜子看看，别回卧室了，自己睡沙发吧。苏总呀，
我不给你帮这么大忙，合着你是这么坑我的。那个飞燕呀，你听我解释呀。喂，什么？我这就过去，快点快点快点。住手，干什么呀你们？李天，你干什么呀？自己没长眼吗？老子在查封违规店铺。违规店铺？任先生他向来遵纪守法，我看是你伺机报复才对。李天，上次传奇发布会给你的教训还不够吗？还要来惹事儿？今天我既然在这封了你的店，那必然是有理由的。传媒处新发布了公告，但凡是新成立的广告公司都必须要办理广告证书才能开张。你有证吗？没证的话，我们李少查封你这违规店铺，这叫替天行道。是，你这是在针对我？我就是在针对你，怎么了？哼，不怕告诉你，我大伯是传媒处的处长，就算你现在去办理这个广告证书，恐怕呀没有一两个月是办不下来了。李天，任先生他救过我，今天你若是不把店铺给解封了，我就算是拼掉整个苏家，我也会让你付出代价。别以为你们上次赢了我我就怕你，你们若是想跟我李家开战，那就开战呀。我今天就把话撂着了，这个小子三番五次的羞辱我，我要是不要了他的命，以后我李天怎么在海城混？李天，你难道真以为你大伯是传媒处的处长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我还就不信了，在这江城，你李家能一手遮天？我李家还真能，你尽管去试，我等着你回来跪下求我的那一天。走。任先生，我们现在去哪里？传媒处。可李天他大伯是传媒处的处长，我们去能有用吗？我当然不指望这个。今天是海城黄城主巡查传媒处的日子。城主巡查传媒处？哦，你是想找城主帮忙？不过你是怎么知道城主的行踪的？这城主的行踪可是绝密啊。保密。这就是传媒处呀，既然来都来了，进去试试吧。办什么的？我们是办理广告证书的。排队吧，前面还有很多人没办呢。那这得等到什么时候啊？最快也要一两个月。你这前面一个人都没有，你让我们排什么队啊？你懂还是我懂？再闹事信不信我让保安给你扔出去。任凡，看来这里的人啊都被李家的人给收买了，这明显是在针对我们。皇城主一生恭廉清正，我就不相信他还能被收买了。皇城主今日来视察工作，真是让我这传媒处上上下下蓬荜生辉呀。对了，这是我给城主准备的一份小礼物。李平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这些日它象征着正大光明、清正廉洁，和大人您呢那是相当的绝配，而且这也是我讨来的，没花几个钱就想送给城主大人。哦，有心了。刘秘书，回去之后把它放到我办公桌上，图个吉利。黄城主，这雕像有问题，不能收。我说你们两个从哪儿冒出来的？城主面前也敢胡说八道？抱歉城主，我这就让人把他们撵出去。任凡，你千万别再胡说八道了，小心我们真的会被赶出去。放心，这雕像真的有问题，而且问题还不小。近日，调查组在城主办公桌一卸置雕像内发现房产证，据悉该房产证所属人为刚木马的贪官，目前黄城主已停职接受调查。污蔑，这简直是污蔑，我对城主大人忠心耿耿，能有什么问题？李处长，别这么着急着反驳呀，怎么心虚？保安，保安，赶紧把这个人给我扔出去！住手！城主大人，你该不会相信这小子的一片鬼话吧？我自是相信李处长的人品。小兄弟，没有证据，就不要在这里胡说，污蔑公务人员可是大罪。
要证据是吧？雕像给我，我这就证明给你看。这雕像可是我送给城主大人的礼物，你们拿什么赔？城主，这二人必须严惩，以儆效尤。小兄弟，我本不想为难你，但你真的做得太过了。来人，慢着，黄城主，我可是在救你的命。你看这是什么？这是地契。丽萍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李平，你送东西可真是煞费苦心的，我这一世清明差点就毁在你手上了。城主大人，这我真的不知道里面藏着有东西啊。来人，把李平给我带下去，好好查查他有没有收不该收的东西。城主大人，这雕像我也是偶然得到的，我真的不知道里面藏有地契啊。黄城主，我看李处长确实不知道，不然这么大的事情一旦被曝光了，他可担待不起啊。听你的意思，难不成这地契另有玄机？黄城主，不知道你知不知道那位落马的贪官？你是说这地契和那位落马的贪官有关系？黄城主，那位落马的贪官在被抄家前藏了不少的东西，到现在很多都没有被找出来。还居然真的被你说中了，这地契就是那位贪官的。小兄弟，你可真是救了我的命啊！因为那位贪官的事儿，上面专门派下调查组彻查，一旦这地契被发现，那后果真是不堪设想啊。黄城主，是你自己吉人自有天相，我们现在当务之急是要考虑怎么处理这个东西。对对对，小刘，把这地契交到检查组，记住一定要说清楚，这地契是从李处长手上拿到的。是。那个什么，城主，我今天出门时忘关煤气了，我先走了。站住！李平，今天要不是这位小兄弟，我差点就被你害死了，你还想往哪儿走？城主，这事也不怪我呀，我也是被人坑了呀。这自然不怪你，不过你今天上班进门先迈的哪只脚？这啊，我是双脚蹦进来的。传媒处乃重地，李平，你身为处长蹦蹦跳跳成何体统？你给我写一份10000字的检讨。小兄弟，这里说话不方便，我们换个地方。小子，别以为你碰上了仇有什么了不起的，今天这事儿我给你记下了，你最好祈祷以后别栽在我手里。小兄弟，刚要不是你，等调查组发现，我可真是百口难辩了。哦，对了，黄城主，不知道你去这个传媒处是干什么？啊，如果不方便说，那就算了。哎，也没什么不能说的。现在市里有多家工厂，产品滞销，眼看着就要破产了，我去传媒处那就为了这件事儿。产品滞销？怎么，小兄弟你有办法啊？黄城主，实不相瞒，我正好开了家广告公司，这个效果还是蛮不错的，都是有目共睹，而且苏总可以证明。没错，黄城主，我们公司的传奇游戏就是这位任先生啊帮忙策划宣发的。传奇啊？哦，就是那个我是渣渣辉，是兄弟就来砍我。嗯，哎呀，这个真是太好了。哎，小兄弟，你可真是帮了我大忙了。可是这个可能我接不下来。哎，小兄弟你放心，绝对不会让你吃亏的。黄城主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主要是我那个广告公司被人给查封了，说要开一个什么哦广告证书，我就为这事儿来的。什么？小刘，备车，
我倒是要看看谁这么大胆子，敢难为你小兄弟。哟，这不是废物任凡吗？你店都被封了，还来这里干什么？我劝你今天最好是让开，今天的这事儿不是你能管得了的。我要是不让呢？让开，老子给你脸了是吧？你有我在这儿，我看谁敢造次！我说你小子怎么这么硬气？原来是找来救兵啊！老头，我劝你不要多管闲事，小心把自己赔进去。整个海城还没有我管不了的事儿。杨伟，我劝你还是把李天叫过来，这两位的身份不是你能得罪得起的。妈的，别以为请两个演员就可以吓到老子！上，给我上！都给我住手！城主府，小子，别以为请来了城主府的人，老子就怕了你。我背靠的可是李家，等我叫李少来收拾你。走。李家，他们和李平有关系吗？李平的侄子李天就是他们口中的那个李少。我的这广告公司也是李平发布广告查封的。李家在李平的庇佑下为非作歹了这么多年，今天也该收拾收拾了。是谁大言不惭的说要收拾我李家呀？李少，他们两个就是新任的请来的救兵，尤其是他，还敢对我动手。李天，你的事已出了，我劝你束手就擒，跟我们回城主府接受调查。城主府，我好怕怕呀！爹，我可是城主府的人，居然敢动手！爹，我打的就是你城主府的人。我告诉你，老子大伯可是传媒处的处长，在海城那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存在。你们李家真是无法无天呀。老头儿，这出门带个秘书，看来你的职位不低呀。我很好奇你是怎么混到这个职位上的，今天老子就让你知道什么人该惹，什么人不该惹。给我上！狠狠地打！城主小心！都上！可是我们领导李天，这可是城主。小兄弟，你没事吧？王城主，没事，我这身体硬朗着呢。你们李家现在就给我这位小兄弟道歉，我还可以留你们一条活路。不然的话，行了，别装了。你要是城主，我还是你爹呢。混蛋，让李平过来，他自然认识我们黄城主。李少，你看他们还在这装，要不把你大伯叫过来，咱们到时候把这个假冒城主的混蛋抓起来，也算是大功一件啊。行。那我就给我大伯打个电话，给我看好他们，别让他们偷跑了。哎，大伯，我是李天。哎，我大伯可能在忙，我再打一个。哎，大伯，我这边有两个城主府的人，但大包天敢冒充城主。哎，大伯，您派人过来把人抓住了，带到城主面前，那不是大功一件吗？把人看好了，我马上到。听到我大伯说的了吗？把人给我绑起来！你们几个是自己束手就擒，还是我来帮你们啊？你敢！就算你不相信他是城主，但是这证件做不了假，你就不怕被秋后算账吗？李天，你个极品败家子啊！你这好事你是一件不做，这坑爹败家的事你是不留余地呀！李家小子，你做的太过了，今日之后李家将从海城世家名册里除名。哎呦，四老头，你装城主还装上瘾了是吧？刚才是这个废物任凡护着你，我倒是要看看他能护你几回。耶，城主小心！跟老子作对是吧？骂老子败家子儿，装演员装城主，我今天打死你，看你还怎么跟我作对！我大伯大了，算你小子捡回一条狗命。不是我捡回一条命，是你死期到了。大伯，你终于来了，就是这个小子。屡次三番找我麻烦，而且他还找人假冒城主，更是扬言说我的死期要到了。大伯，这可不是在威胁我呀，
而是没把大伯您放在眼里啊。你们两个啊，之前在城主面前整我的事儿，我还没找你们算账呢，没想到今天自己送上门来了，这是老天有眼呐。李平，那都是你咎由自取，要不是有我们两个，城主可被你害惨了。行了，少和他们废话口舌。李平，你就没有想过我请的不是演员，而是真的城主吗？大伯，你看这小子死到临头了还在这装神弄鬼，我大伯可是传媒处的处长，和城主那是抬头不见低头见，就你请的这演员要是真城主，我大伯会不认识吗？那是，哪怕上次黄城主欠了你一个人情，可是城主公务繁忙，又怎么会有时间来到你这个地方？我看分明是你找了两个不入流的演员，假扮城主的威名来哄吓我们。哼，去把他们几个给我抓起来。是。那你看清楚我背后的人是谁。哎，李平，你包庇李家这么多年，这次更是想对我兄弟下手，你的路走到头了。老三毛，我大伯都已经到了，你还在这装什么装啊？现在这小子已经是自身难保了，我看这次还有谁能护得住你？是，大伯，我可是你亲侄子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？你应该打他们呀！打的就是你，这次我们李家可被你害惨了。你知不知道他可是文海城的黄城主啊？这他真是黄城主？那我还刚才这么威胁他，大伯，你可得救救我呀！他可是我的顶头上司，这次我保不了你。你还想保别人？先想想自己吧。小刘，在，把他们统统给我压下去，关进保卫司大牢，顺便查查李平在位期间给他们李家行了多少方便。让他们李家把吞下去的全都给我吐出来。是。你们几个跟我走吧。小兄弟，你替我挨了这么多棍，我真不知道怎么报答你。这样，以后你们广东公司但凡有什么事儿，我让小刘亲自给你们办。任凡，那可真的是太好了。那就多谢黄城主了。哎，对了，不知道市里工厂那批积压产品你是否还有兴趣啊？哎呀，他们现在啊是天天到办公室里哭诉，为了这事儿啊，我晚上连觉都睡不好了。能为城主分忧是我的荣幸。好，那就交给你了。这些产品啊有点偏门，不过你放心，这都是经过检验的合格产品。什么？肾宝，你回来了。广告公司的事情我都知道了，是我误会你了，对不起啊，害你睡了一晚上的沙发。没事儿，我呀都处理好了。那你早上起床为什么不叫我呀？害我担心了好久。我这不是看你睡着的吗？怕打扰你。那下次再有什么事情你告诉我好不好？我们一起商量着来，我可不想做一个只能养眼的花瓶。好，我们呀一起面对。嗯，吃饭。哎呀，菜都凉了，我去给你热热。哎，不用，你做的，我不喜欢。坐。肾宝。嗯。你怎么随身携带这个呀？该不会我们刚结婚，你就不行了吧？说什么呢？这是我新接的广告，只不过还没想好怎么拍呢。不信。除非我亲自试试。哦，你轻点儿，这个关乎到我们下半辈子的幸福。嗯。哎呦我去，这昨晚感觉身体被掏空呀。不是，天天这么下去，这铁打的事也遭不住呀。身体被掏空，肾宝，肾虚，我想到了，有了。有
有了？不会吧？不是，我说的是肾宝的广告词儿有了。那好呀，赶紧拍呀！等等，我年轻力壮，坚强不倒，跟这肾宝八竿子打不着关系，得找个出名的肾虚出演这个效果才好。哎，虎哥，您怎么来了？任老弟，弟妹，好消息，爆炸性的好消息啊！虎哥，什么好消息把你激动成这样呀？李天儿，他是个阳痿，他不行，现在整个海城啊都传遍了。虎哥，你这个消息从哪传过来的？真的假的呀？真不真？这消息啊，比大海捞针还真。我告诉你啊，李天身边有个叫顾莹莹的，这消息就是他亲口传出来。哎呀，那真的就差现场直播了。胡哥，我这接了一个城主的一个广告代言，但是这个广告不太好拍，等会儿可能需要你给我帮个忙。哎，你我兄弟之间还客气什么？尽管说。这样吧，哎呀，哎呦，一群废物，今天到齐了。李天，还敢来闹事儿？我看你这是免费的牢饭吃惯了。废物东西，你上次坑老子还害得我大伯被调查组带走，我李家跟你不共戴天。别以为城主帮了你，你就可以高枕无忧了。我们已经调查清楚了，城主之所以帮你，是因为要你帮忙处理一批积压产品，要是产品卖不出去，不用我们动手，你小子就得被打回原形。积压产品？对了，老弟，这次咱要给什么玩意儿打走的？那这东西，肾宝？这不是那啥时候用的吗？他要打广告啊？任凡，给这玩意打广告你不会是不行吧？你要是满足不了你老婆，我可以帮你啊。我在外面可是号称浪里小白龙，金枪不倒。你还被瞒在鼓里吧？你的事情呀都被传开了。什么事情被传开了？李天，我呢送你和肾宝，相信很快你就能用上。小子，你什么意思？我李少会用得上这玩意儿？你他娘的就是那个阳痿吧？啊，这小李子天天跟你混在一块儿，难怪。行，你们就在这故弄玄虚吧。到时候这个玩意儿他要是卖不出去，我看你们怎么跟城主交代。走。老弟，这肾宝的广告可不好拍呀，估计到时候没人演呢。胡哥，这不有现成的吗？而且他不行的那事儿，整个海城都传遍了。哼！可是我们把李家得罪得这么惨，那个李天会配合吗？对呀，这就由不得他了。到时候。哎呦我去，老弟，还是你的点子多。好，我这就安排人去准备。爸，这次咱们李家可是被那个姓任的给坑惨了，难道就这么算了吗？闭嘴，这一切还不就是因为你。咱们李家现在元气大伤，为了把你给保释出来，你知道老子花了多少钱吗？哎，不过这一切也都不能全怪你，毕竟你有难言之隐在身呐。不是，你们说话能不能别说一半呀？我到底怎么了？你说清楚啊！哎呀，不说这些了。小丽，来来来，我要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小丽，以后啊，咱们都是一家人了。
不是爸，这妞长得一般呀，你要是想让我伤心，你就应该给我找个漂亮点的呀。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这是我给你找的后妈，快叫妈。后妈？不是爸，您这都快六十了还懒，您能支棱起来吗？你还不是因为你不行，老子这能亲自上了。不过现在说这些也没用了，你甭担心啊，我这么做呀也是为了给咱们李家留个后，以后李家的家主还是你啊。我不行，我不行。爸，你从哪听的谣言啊？现在整个海城都传遍了，你不知道啊？哎呀，哦对了，我在你房间里给你准备了个人，这谣言是不是真的你自己去证明。要是让老子知道谁在造谣，我弄死他。李少，别这么大火气嘛。这外面都在缠我不行，你不害怕呀？行不行的，试试不就知道了？难不成李少你还真的不行吗？哎，你还真是个小妖精，看我怎么收拾你。哎，李少，你怎么不动了？该不会外面的传闻都是真的吧？那个，我今天状态不行，我先去洗个澡，在这等我啊。哎，老子以前明明是金枪不倒，这现在怎么腰腿酸痛，浑身没劲儿，感觉身体被掏空了一样。难不成真要用这个？任大弟，这段广告视频内容怎么样？好，简直太好了，虎哥。虎哥，还是你有办法呀？哎，这可都是任老弟你的功劳啊。广告视频就这段了，事不宜迟，我们连夜做好，明天投放。好。任凡，他妈敢造老子的谣，说李少不行的谣言是不是你传出来的？这可不是谣言，这是事实。你非要跟我作对到底是吧？行，听说你那肾宝的广告已经投出来了，等会儿要是效果不好，等着城主找你算账。小李子，我们这广告还多亏了你，要不然还没这么快出来。你们什么意思？老子以前明明是金枪，你说你看，那是我的广告。现在怎么腰腿酸痛，浑身没劲儿，感觉身体被掏空了一样。难不成真要用这个？肾宝味道好极了。小子，你们是不是找死？敢偷拍老子，赶紧给我把广告删了，快点！晚了，这广告啊，我们昨天晚上已经投放了。哎，我估计啊，现在整个海城的人都知道小李子你的飒爽英姿了。李少，我们这个销量到底行不行，全靠你昨晚的表现了。要是这销量不错的话，到时候给你分点红。妈的，欺人太甚！李少，这肾宝到底行不行啊？是啊，我都等着你呢。这效果要是好，我直接全买了。就那垃圾肾宝，李少，肾炎啊！这小子给咱们下套了。咱们要是不认那肾宝效果好，那您不行的谣言可就坐实了。那我要是承认了，他们的肾宝不就卖出去了吗？李少，你糊涂啊！是您的名声重要，还是咱破肾宝重要啊？所有说本少不行的都是谣言。
昨天晚上本少爷大展雄风，一夜七次。我去，这么强，赶紧抢人网。李少，看来我这广告的效果不错呀，这还真多亏了你呀。给老子等着。哎，别走呀，李少，我这庆功宴，你这可是手工呀。哎，兄弟，你这是在给人伤口上撒盐呐！别走啊！那也是他罪有应得。好了，走，我下厨，咱举办庆功宴。哎呀，任老弟，这次你帮城主把鸡鸭的产品都给卖出去了，这以后怕是要飞黄腾达了呀！来，老哥，敬你一杯。那就借虎哥吉言，干杯！干杯！来，哟。这是在行宫啊，看来我来的正是时候啊。这是城主精心给您准备的礼物。城主，你说你来就来，带什么礼物呀？来来来来，坐，一起吃。好好好。小兄弟啊，这次还要多谢谢你帮我解决了一个心头大患呐。现在啊，我总算是能睡个好觉了。黄城主，你这话说的，这呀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啊，好，来，我们来喝一个。小兄弟啊，最近市里准备在海龙湾建设高新技术园区，这消息一旦放出去，不知道海龙湾的地皮要涨多少倍呢。城主，您喝醉了。年纪大了，喝不过你们这些小年轻啊。对了，刚才我没说什么不该说的吧？城主放心，不该听的呀，我们一个字都没听到。没有，绝对没有，我们保证守口如瓶。啊，好，那我们就先回去了啊啊！黄城主，慢走。城主，您为什么把高新技术园区的消息告诉那小子？猛虎虽死，余威犹在。李家虽说被我刚打击了一次，但是我担心他们会借着海龙湾的机会卷土重来。可是那小子只是一个人，他能抢得过李家吗？好，该做的我们都做了。剩下的就留给小兄弟发愁吧。走，我们回去。任凡，黄城主可是给了我们一个大礼啊。老弟，我刚刚查过了，过两天就有一场拍卖会，而且拍的就是海龙湾的那块地皮，起拍价3亿。3亿？我们手上只有1亿。看来黄城主送的这份大礼不是那么容易能吃下的。飞燕，你和我出去一趟。去哪儿啊？去一个能快速搞钱的地方。搞钱？哎，银行。任凡，这里就是你说的能快速搞到钱的地方呀。不错，话说我之前的1亿好像就存在这儿了，这次我要按这1亿翻10倍。10倍？任凡，你该不会是想抢银行吧？抢银行才能挣几个钱呀，我呀带你玩点更刺激的。苏总，你来了。任先生，这位应该就是你经常挂在嘴边的于小姐吧？苏总你好。任先生，最近股市大火，这里专门设置了炒股的地方，但没想到你也会来。苏总，其实我也不太懂股票，但我知道今天有一只股票一定会大涨，如果苏总你感兴趣的话，可以一起投资一点。真的吗？那可真的是太感谢任先生了。来，里面请。哟，飞舞任凡，你也来玩股票啊？我来这儿干什么？关你屁事儿！李天，你可真是好了伤疤忘了痛啊！你忘了你们李家怎么没落的吗？哎呀，真是牙尖嘴利呀！不过今天这里是我李家的主场，你们无论如何都赢不了我。怎么，敢不敢再跟我赌一场？好，赌什么？
调赌今天封盘之前，谁买的股票涨得多，谁就赢。李天儿，你真的是记吃不记打呀！好了，伤疤忘了疼。你跟我都赌了这么多次了，哪次赢了？废物，你以为我还会跟你赌吗？今天要跟你赌的人是他。李家主，李天，你做个人吧！你居然叫你爸李家主来帮你炒股，比不过就叫家长。李天，你是三岁小孩吗？哎，那是我爹，我找我爹过来给我帮忙，那是天经地义。怎么，废物，不敢赌了呀？敢，怎么不敢呀？今天我赢定了。别说你父亲来了，就算天王老子来了也没用。任凡，这李家主当年就是靠着金融发的家，这些年来又靠着李家的资本在股市里收割散户，这你怎么能比呀？啊，那任凡，那我们不比了，我们回去好不好？哎，这可是他亲口答应的，这么多人都看见了，不会想要反悔吧？小兄弟啊，既然你已经害怕了，老夫也就不过多的为难你了。这样吧，你先拿出1亿作为赔偿，然后再跪在我李家门前磕头赔礼道歉，这场赌局就这么算了，如何呀？看来你们是诚心针对我呀。你背靠城主，靠得我大哥失去了传媒处处长的职位，让我们李家失去了衣服的最大靠山。我跟你过不去，我们整个李家与你不共戴天。好，不共戴天。那既然要赌，咱们就玩大一点，不是想要我命吗？那就赌我的命，如何？既然这个小子这么想死，那咱们就成全他。任先生，你不能跟他们赌，他们这是在激你。就是呀，任凡，你要是输了，你让我怎么办呀？放心，不会输的。小兄弟啊，放心，老夫我也不是嗜杀贪命之人啊。你要是输了，就砍掉你的四肢，来我李家当一条狗，好好的尝一尝生不如死的滋味。好，如果我赢了，你们给我10亿，怎么样？废物，那可是10亿，你的这条狗命可值不了这么多钱。看来你们李家也是没落了呀，连10亿的流动资金都拿不出来。这样吧，5亿，5亿，我命就放到这儿，凭本事你们取走。哎，这下怎么办？咱家账上没那么多钱了。小子，这赌局我跟你赌了。我就不信我30多年的摸爬滚打还比不上你这个毛头小子。李家主爽快，为了避免你们反悔，我们提前把赌注拿上来吧。好。不过是一个走了大运的土包子罢了，还敢跟我爸比股市，我看待会儿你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快看那边，好像是李家主，他可是当年股市里的传奇人物啊。李家主，您可是我们海参股市的传说啊，当年带着10000块钱启动资金打下了李家的家业。李家主，您买的什么股票给我们也推荐一下，让我们大家跟着您喝点汤。我可告诉你们啊，根据我多年的炒股经验，要买啊就买美元。我买了这么多年的美元股啊，从来没见美元跌过。美元，我这就清仓买半仓。半仓？你们瞧不起谁呢？我爸出手还能有赔的吗？我看你们就跟那废物一样，都是猪脑子，钱放到面前都不会挣。我要把全部积蓄拿出来全买美元，这一波我要暴富。对面的小子，我这边已经选好了，你准备买什么呀？任凡，你之前从来都没有玩过股票，这次
我也玩脱了吧。任先生，你要是实在拿不定主意的话，我建议你还是跟着买美元。这李家虽然令人诟病，但是李家主在股市里还是非常有一手的。我刚说过了，今天有一只股票必然会暴涨，全仓买入黄金。买黄金？你小子是不是脑袋被驴给踢了？现在谁不知道黄金刚刚七连跌，谁都不敢碰。你这个时候买黄金，你是不是嫌自己人傻钱多呀？什么？黄金已经七连跌了？任先生，李天他没有说谎，这个时候金价大概率会继续跌下去，我们要输了该怎么办啊？你们听说过抄底吗？黄金七连跌，现在正是抄底的最好时机。苏总，如果你手里有闲钱的话，我建议全部购入黄金。抄底？老夫我都不敢100%的说抄底成功，你一个毛头小子竟敢如此去赌。苏侄女啊，我劝你还是不要听那小子的话，老实实的跟着我买美元吧。我有内部消息，美元必定大涨。涨了！哎，爸，您真神了啊！这美元真涨了！哎呀，我怎么没买呢？就这么一小会儿，我整个中了10万！哎呀，我怎么不买全仓呢？还好我全押上了，挣了整整100万。不过啊，肯定比不上李家主。您这边挣了多少？不多，也就3000万。哎，潘金，听到没有？还不赶紧跟着买美元？任先生救过我苏家，我的一切都是他给的。任先生，帮我把卡里的钱全部用来买黄金。哎呦，小子还在这吹牛逼呢？你看看你选的那黄金都跌成什么样了。这就是跟我李家对抗的结果。小子，想好了一会儿怎么死吗？任凡，你刚刚怎么那么冲动呀？现在这里这么多人，我们想反悔都不行了。别担心，这股票呢讲究逆流而上，绝地反败，不到最后一刻我们绝不放弃。快看，黄金啊又跌了。又砸了，赚大发了。这小伙子看着长相不错，可怎么偏偏这儿有问题呢？哎，废物，这眼看着离封盘就剩1分钟了，你这黄金眼看着就要跌停了，还想着逆风翻盘呢？啊，拿什么赢我？我若输了，这条命你们尽管拿去，现在看我表演就好了。任先生，现在是最后的时刻了，你还有什么杀手锏，赶紧拿出来吧。静下来等着就好了。任凡，你还在等什么呢？这离风盘可就剩5秒钟了。5、4、3。任凡，你别担心，怎么样我都会陪你到最后的。2、1。现在我等的时刻到了。这不可能，这美元怎么可能会跌停啊？这个屏幕有问题，绝对有问题。完了，全完了，赔了这么多，我这次回去我老婆非杀了我不可。哎，我才是全完了呀，我的全部家当都赔进去了。涨停了，黄金直接涨停了。任先生，你是怎么做到的？这股市说到底是信息的比拼，我脑子里的东西可以让任何人暴富。啊，怎么办呀？这一次可是赔了2亿啊。不止2亿，还有那5亿的赌注呢。慢着，这5亿不能给你。你们李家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，想反悔吗？我不反悔。我李家最近现金流比较紧张，不过我可以把天豪大酒店送给你作为补偿。天豪大酒店？那个是海城排名第一的大酒店呀。不过你们有这么好心吗？
小子，你这次可算是捡着大漏了。天豪大酒店可是市值十亿呢，还在等什么呀？还不赶紧答应？任先生，这个酒店你千万不能要。你可能不太清楚啊，天豪酒店因为多次被顾客投诉服务质量差，已经是名声臭完了，现在全靠着海城第一酒店的名号在硬撑着，我估计他现在连3亿都不值。苏总，这个就不劳您费心了。大酒店我另有打算，我同意交换。哎呀，那可真是太好了。来，事不宜迟，咱们赶紧把合同给签了，天豪大酒店就是你的了。哎，可不能反悔啊。我是肯定不会后悔的，就怕到时候后悔的是你们了。我们反悔？我实话告诉你吧，啊，天豪大酒店现实的情况比素质率说的还要更严重的多，已经多年连续亏损了。我们正发愁不知道怎么处理这个垃圾呢。废物就是废物，花5亿买了一个赔钱的玩意儿，你就等着你全部的钱都赔进去吧。啊，走吧，爸，走。任凡，看来这就是一个陷阱，这该怎么办呀？如果现在低价抛售的话，我觉得我还能帮帮忙，不过这天豪酒店早就已经臭名昭著了，应该也没有几个人会感兴趣。这个酒店在未来是要升值的，为什么要卖呢？升值？城主不是说园区会建在海龙湾吗？可是天豪酒店在白龙岗，怎么可能会升值呢？苏总，你就别担心了，明天呢是地产拍卖，我们呢先回去养精蓄锐，到明天你们就都知道了。目前咱们李家的账上还有多少钱啊？爸，上次咱们在股市可是赔惨了，现在公司账上勉强只有10亿了。10亿恐怕不太够用啊，咱们李家不是还有几10亿的资产吗？今晚全部卖出去，低价也无所谓。爸，你疯了吗？低价出售可是要赔10亿的。我刚得到内幕消息，市里头要在海龙湾新建高新技术产业园。高新技术产业园？那岂不是说海龙湾那块地皮也涨疯了？对，这次啊，我们李家要不惜一切代价，务必拿下海龙湾。任先生，今日的土地拍卖会我已经提前调查过了，拍的正是海龙湾和白龙岗两块土地。海龙湾要建设高新技术园区的事情已经传开了，可我们手上现在只有10亿，怕是竞争不过其他人呀。谁说我们要拍海龙湾了？我要拍，就拍白龙岗。白龙岗？可是连黄城主他都说了，高新技术园区会建在海龙湾，这白龙岗可是什么都没有。是呀，任凡，苏小姐说的对，你看我们是不是换个目标？什么都没有，这才好建设呀。可是我们现在所有的钱都……好啦，你看我什么时候输过？哎呀，真是晦气啊！怎么到哪都能见到你这个废物啊？怎么？你也是来玩地产拍卖的呀？小子，老夫奉劝你一句，土地拍卖动辄10亿上下，也就是我们李家这样的豪门才配玩，你有这个钱吗？这原本呢的确没有。没钱来这干什么？赶紧给老子滚出去，别脏了我的眼。不过上次正巧在股市赢了点钱，恰巧够资格。说来啊，还得感谢你们父子俩，不仅上门给我解闷，还送了我一栋大酒店。今天所有的土拍大家都在争这一块地，就你手里的那点钱，恐怕连点水花都翻不起来吧。哼，看来李家也得到了消息，这一次我要让他们彻底倾家荡产。欢迎大家来到本次的土地拍卖会，本次拍卖的土地有海龙湾和白龙岗两块土地，现在我们拍卖的是海龙湾，起拍价5亿，请出价。昨天的消息，海龙湾可是即将要建设高新技术园区了，这时候拿下绝对不亏。我出6亿。园区建成，
价格起码翻十倍，6亿就想拿下，做梦！我出8亿，10亿，11亿，15亿。诸位，这块地我李家势在必得，请诸位务必给我李刚一个面子，日后必当重谢。既然李家主势在必得，看来这块地非李家莫属了。这，任先生，难道咱们就这么轻易的看着李家拿下海龙湾？这海龙湾我们当然不要，不过他李家父子这么想得到，我们就不能让他轻易得逞。15亿，01码。废物，你故意针对我们是不是？这位先生，本次拍卖会最低加价100万。那15亿，100万。日凡，你真是太坏了。这李家父子怕不是要被你气死了。哼，跟我李家比钱，我李家还没有输给谁呢。我20亿。哎，拉姐，你怎么不继续跟了呀？别以为我不知道，15亿已经是你的极限了。那要是再加上我们苏家呢？任先生，出价吧，绝对不能让李家得逞。20亿，100万。那是传奇公司的苏总吧？他旁边那小子是谁？这两大美女对他言听计从的，还敢和李家叫板？这李家就是没落了，也不是我们普通人能惹得起的呀。该不会是某个隐士大家族的二代吧？张嘴就20亿。二代个屁，不过是乡下来的土包子，在吃苏总的软饭罢了。爸，你怎么不出价了？咱们变卖家产也才凑足了30亿，如果超过了20亿拿下，恐怕后续的开发资金跟不上。那咱们就让他们骑在咱们头上拉屎，那咱们以后李家还怎么在海城混呢？我出20亿。李家主啊，你们这怎么才加1亿呢？你们李家的财大气粗呢？你们不是说要用钱砸死我吗？这怎么了？没钱了吗？好，我出25亿。任凡，你这么出价的话，万一李家不要了怎么办呀？我们手上的钱可就全都砸进去了。放心，他们李家的人呀，养尊处优惯了，最怕不得啊，就是别人刺激。爸，你要是把咱们李家所有的钱都压上去，那咱们李家以后可怎么办呀？怕什么呀？大不了咱们拿这块地做抵押，找银行贷款。我心里有数。小子，没想到我李刚虎落平阳被犬欺，我出30亿，你倒是继续跟呐。好，好，好，我认输。没想到呀，李家主竟然花30亿去买海龙湾这个垃圾地皮，还真是财大气粗。小子，你得意什么？现在整个海城的上流社会谁不知道？马上高新技术园区要建在海龙湾，我们现在花30亿拿下来又怎么样？过不了多久，我们就能成倍的给赚回来。那我估计你的算盘马上就要落空了，园区不会落到海龙湾，而海龙湾的地价马上就会疯狂贬值。疯狂贬值？小子，你出门没带脑子吗？啊，整个海城都知道海龙湾的地价是肯定要涨的。这次我们李家拿下这个海龙湾，用不了多久我们就会恢复元气了，到时候你就等着算账吧。好，那我希望这个拍卖会结束以后，你们李家还能存在。下面拍卖的土地是白龙岗，起拍价3亿。白龙岗啊，以前倒是挺繁华的，可惜后来城区建到这儿以后，这儿就荒了。那里啊，就是一个狗都嫌弃的穷乡僻壤，谁会买它呀？
行了，别浪费时间，赶快流拍吧。哎，小大，你来这不是为了拍地吗？那你可得把握好机会呀，毕竟你手里的那点钱要是错过了这块地，你可要空着手回去了。我出5亿。不是，你还真买啊？这种鸟不拉屎的地方你都能看上，你还真是人傻钱多呀。白龙岗这块土地，这位先生出价5亿，还有要出价的吗？行了，赶紧落锤吧，这种地皮没有丝毫的投资价值，也只有这种傻子才会投啊。5亿一次，5亿两次，5亿三次，成交。恭喜这位先生以5亿的价格拍下白龙岗。 Nice， 终于拿下了。根据前世的记忆，高新技术园区要建立在白龙岗的消息马上就要公布了。小子，看来我还真是高看你了啊！我李家30亿拿下海龙湾，马上就要再次跻身海城第一世家的宝座，而你花了5亿买了这么块破地，到时候你卖都卖不出去。我说啊，你们两个父子真的是一个模子里面刻出来的。儿子败家也就算了，没想到你这个老子更败家，仅仅就2次，这李家就被败没了。烦了，你快别说了，你再说我都感觉李家主都要过来打你了。哼，小子，你就嚣张吧，我就不信我堂堂的李家话事人还不如你这个废物。等结果出来，海龙湾大涨，你这个垃圾再在我面前蹦跶，恐怕你连我一个吐沫星子都扛不住啊。好啊，结果马上揭晓，那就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任先生，你就真的这么有把握？万一出错了，我们不仅损失了5亿，还彻底把李家给得罪死了，这李家不会轻易放过我们的。十成把握，而且有些人马上就要无家可归了。哎，小兄弟，小兄弟，海龙湾不能拍呀！黄城主，你怎么来了？可是这拍卖会都已经结束了。哎呀，我还是来晚了。你们有所不知，市里最新发布的公告，高新技术园区将建设在白龙岗。什么？白龙岗？玉凡，我赌对了，老公你真棒。这是啊，黄城主，在下不才，刚才拍下的这块地正是白龙岗。居然真是白龙岗，这年轻人可真是不凡呐。哎呀，任先生关系扎实，而且高瞻远瞩，真令我等佩服啊。诸位，都是大家的抬举，都是运气，都是运气。小兄弟啊，你就不要谦虚了，拿下了白龙岗以后啊，你就是我们海城的首富了。哎，你可得多支持我的工作呀。不是这样的，消息明明说是海龙湾呐，那海龙湾呐。原先呢，选定的的确是海龙湾，可是就在近日，有一批鲸鱼在海龙湾栖息，为了保护它们，市里已经决定将海龙湾定为禁止开发区域。禁止开发？就因为一群鱼在那睡觉？那我们这30亿不就打水漂了吗？没了。那怎么办呀，爸？都没了。我是李家的罪人呐！爸，你怎么了？我送你去医院，快点！李家父子看起来还挺可怜的。可怜之人啊，必有可恨之处。当初他们设计逼我苏家的时候，那眼睛可是都不带眨一下的。我倒也不是怜悯他们了，就是现在看着他们越可怜，想起他们做过的事儿，就越解气。好了，李家呢，现在既然不复存在了，那这样，我叫上虎哥，我们一起请大家吃个庆功宴如何？好。好啊，任先生的邀请啊，我一定去。
小兄弟，你以后啊就是我们海城的大人物了，这顿饭我必须捧场。哎，爸，醒醒，快醒醒！哎，我刚要到了一个馒头，你吃。这他妈馒头能吃吗？这，我应该是在家里了呀。这是哪儿啊？这，爸，你忘了，上次土拍你把咱家家产都给卖了，结果现在钱也没有了，那块地还被禁止开发了，咱们身无分文，只能流落街头了。你倒是争点气呀、啊！你好歹也是我李家的人呐，怎么现在他妈沦落街头，露宿街头？我都……爸，你说的对，那这馒头你吃不吃？反正我是饿了一夜了。你倒是给我分一半啊！妈的，不能再这样了。啊，对了，你是不是有个小弟叫什么伟的啊？杨伟。对对对，任凡不是很喜欢他的女人吗？这个于飞燕他爹正好他妈是个赌鬼，咱们让任凡把这个女人给叼出来。到时候人在咱们手中，这人凡不就任咱们揉圆了捏扁了？哎呀，好主意啊。我就不相信他不管他的女人。不过吧，咱俩现在都这个样了，那杨伟能听咱们的吗？你这不傻呀？白龙岗至少价值100亿，你不会把它给分出来点儿？